大家好，又到了咱们这个日本棋宴基础课程死活部分的内容。咱们继续研究死活题啊。首先咱们先看看这道题，这道题呢是黑先双活。那是个板8了，它已经不是板6了，板6还有这个净杀的可能，那么板8呢，净杀是不太可能的。这样，那么下眼棋很关键，下眼棋白棋要想走成净活就走这个啊，这样里面是一个双活结构。那黑棋如果点这个行不行呢？点这个呢，也是一个双活，但是这个双活是黑棋的一个后手双活，那这个就不如刚才那个图是吧？刚才那是先手双活，这个这样的区别。再来看看这道题，这道题呢是黑先白死。黑棋首先呢冲一个，再来点，那么下眼棋很关键，搬一个，缩小眼位，再来搬，这就死了，是吧？那如果是打呢？打的话，这个棋是人家反打，你提掉再打吃，这活了，这不行啊。棋形有所变化，这次啊，这里多了个硬腿。这面没有子，那么看看这个棋，黑棋应该怎么杀白棋？黑棋首先呢点一个是次序，然后再来冲，这样当你挡的时候连劫都没有了，这两头不入子。那如果是次序不对呢，先冲这个，再来点。这样下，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，但是不如那种下法更好，是吧？因为这个下是有风险，因为这里啊，这手棋白棋是可以选择半面，如果这块没有子，不如刚才第一种下法干净，是吧？这样下也能杀死。再来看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棋形，就所谓的万年劫。看看这个棋啊。这是说呢，不是问有没有手段，只是问这个棋形到底该怎么看。看来好像是劫，他是这么说的。那么这个棋形呢，通常来说呀，就是双方都不落子，都不落子，只有在这个把劫都补净了以后了，觉得有一方觉得这个劫都补净以后才会开劫，否则的话不能轻易的走。你比方说这个棋如果是白棋下啊，白棋要想净活的话，那他只能去选择开劫，开劫的话他就得下这个，那就不好下了这棋。你比方说他走这个，白棋其实下不下这个都是很要命。你要走到这个的话呢，变成一个锦气了，锦气的话，这手棋相当于是扼手一样啊。那如果是黑棋下呢？黑棋提了以后，白棋也可以不用下，等你再走一手棋，我再来提劫也赶趟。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局部啊，谁在这里下子都是要多花一手棋的啊，所以它的价值就变低了。所以这个棋呢，双方都不会轻易选择去开这个劫。虽然话是这么说，理论上是这么说，但是我个人觉得啊，在实战当中呢，真是遇到这种情况啊。也选择开劫也是非常有可能的，因为这个是个锦气呀，这是个锦气的万年劫，所以这个劫实战解决了，只能说实战解决了。如果是我其实这种棋形我下过好多次，实战当中也遇到过，就是说你得算清劫财，那时间紧迫的时候你劫财算不清，就直接开劫，可能这就损了。这就是万年劫，其实挺难掌握的。那如果是说这个棋就是选择双活呢，那也就简单了，那黑棋就选择把它粘上就行了，就是双活。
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棋，这个棋呢是黑先万年劫，题目叫做黑先万年劫，也就是说这个棋本身也不是死棋。黑棋走对了就是个万年劫。黑棋首先呢加一个，再贴，这样呢就形成了万年劫。那么之后呢，大概就是黑棋把这个走掉，白棋把这个粘上，它完成把外棋都收掉，这样呢就形成了刚才前面那个棋形。这里面呢书中啊也说了一个变化，就是说下到这儿的时候，那白棋为什么不走这个？走这个实际上呢就变成了个紧劫了。这个不见得是好棋，就是成打劫，因为你这个棋你是不能粘的白棋，因为你白棋粘了它一粘着到8-5，所以这个棋呢不如走在这里，更这个走成一个万年劫更好一点。像这样的棋形呢都是实战当中非常常见的棋形。那么这道题呢是白先万年劫，看看白棋先走如何形成万年劫。白棋呢单贴一个，这样的话黑棋肯定是要加进来的，就变成了这样。然后呢再搬一个，这样就形成了万年劫。如果不这么下，白棋选择跳，能不能活呢？这一搬呢这个活不了是吧？活不了，这不行。我们再来看这样的棋形，其实你看这些棋形都是非常的基本功法，可是这个如果是平常不研究，你到了实战当中，那下错的可能性是概率是很大的。所以我们研究死活题啊，应该就是先从这些最基本的棋形开始。好，咱们现在看这个题呢是黑先，看黑棋如何杀白棋。常用的手段呢就是搬两头搬搬，然后再来点，这个就不行这就不行。那这里面白棋有变化是吧？白棋当他搬这个时候跳一个，他不管走什么反正要继续搬。那你要做眼的时候我再来一靠，这个是死棋，这个没有。这是一个变化。除此之外呢，就是说这个黑棋啊选择加行不行？这个是咱们水平低的时候经常会想到的一手棋，就是觉得加好像也能成立，但是实际上是不行的。那他这么一做眼活了这不行。我们再来看这个棋，这个棋呢是黑棋啊冲了一下，他没选择两头搬完了点上，先冲完挡完再搬，那这个棋形就有变化。那看这个白棋会怎么走？这是白先活。白棋这个时候啊是可以补一个，黑棋常用手段就是在这里单点，然后再来接，期待着白棋走这个团以后来打劫，但是白棋可以先扑，等你走这个时候我一提，这就活了，这就不行啊。那如果白棋不走这个，白棋不走这个，白棋走什么呢？白棋走这个，这一看就不是棋了，这单点点死了是吧？再来看这个，那这个呢，实际相当于刚才这个拐了这个没交换啊，它也不是活棋，不管你拐这个搬粘这一下走不走，你单立它也不是活，咱看看怎么杀。黑先白死。方法是相同的，就是这手搬呢依然是这种局面线的要点，搬一个，这要弯呢，好，我再来挡住，这就可以了。那他如果跳呢，再来点，这个挡啊，再来冲，这就死了，这就死了。那不好的下法什么呢？就还是这个，就这冲了再搬，看似也行，但是
一虎子都活了啊，这不行。我们再来看这个，实际上这些棋型啊都是非常非常常用。你看，比如说，中国流那个中国流当官手脚点33的时候就会形成这样的棋啊，所以这个如果不知道的话，那你光会布局、光会套路，关键的地方却不知道，那不行啊。看这个棋，这个棋呢是黑先劫，黑先劫啊，黑棋呢首先先搬一个。我觉得这期的节目啊，就像其实像这个咱们现在讲这个日本这个棋院教程啊，我很建议大家能够把这些视频呢，就是牢记下来。那牢记下来的办法就是多看几遍，反复看，然后把这种棋型，像这种基础棋型，一定要给它熟练，这样的话呢，你到了实战当中啊，不用寻思，你等你来寻思，其实来不及了，越寻思啊，这棋你是越复杂，所以这记住了就行。像这种棋搬到点是吧？再粘，走这个一扑一走，开劫，这就是打劫了啊，打劫了。那白棋如果不利呢？不利它也是劫，那它只能下这个了，这样还是打劫。我们来看它这个搬呢，这个白棋挡的时候，这个冲行不行呢？冲是不好行，看似好像也是可以，但是呢，那再来点方，我这个棋实际上是不行，那白棋顶啊，必须得顶，变成这样。这样，黑棋，再来这个，再来提，这样的话呢，这不行啊，这不行啊，这样成了胀死牛了，手数很多，但是呢，证明这个棋实际上是杀不死白棋。我们再来看，现在呀，注意这里又多了一个子，又多了个子。其实你就想象一下，实战当中会经常遇到什么呢？就是你看点这个中国流啊，点33以后那个加，它立下去，你白棋到底补不补？你不补的话，那这是死棋，死棋的话呢会杀，是不是？就这意思。好，咱们现在看这回就是跟刚才区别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不是打劫的问题了，咱说了之前呢，如果没有这个硬腿的时候，单点这得是个打劫，现在有了这个硬腿啊，那就是净杀。净杀的方法就是这回就可以这么来了，这个一定要区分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变成这样，这个时候呢，注意它不是提的，它是搭在这里啊。你提，不是你断，我再来吃，这就完了，这就不行。这里面是个什么呢？这是个盘角取4，盘角取4。也就是说呢，当你下这个时候，黑棋是可以不用走的，是不是？黑棋走这个，黑棋走这个，那你再提，它也不走啊。反正你这块你不能吃我胀死牛，那等你提到这儿的时候，再提回来，这就不行啊。所以你最终就是个盘角取4。好，我们再来看这个。这些如果大家细心会发现，其实咱们讲的这个日本这个基础教程内容，听这叫基础教程，但是呢，这个真是基本功，是吧？那真是非常值得反复的那个熟练的把它记忆下来啊。像这道题呢是黑先，这个就简单多了，然后这就是有名的偷油，是吧？老鼠偷油，这个简单啊。那下错的走这个一看就不是棋了，那这不行。我们再来看看这道题，那这个题啊就有点意思了。这个是黑先白死，黑先白死啊。我们看看这个题，其实这套书的内容啊，真的你要说它基础啊，实际上如果真是那个把它完整的全部的，你至少把它读了个2-3遍吧。读过2-3遍的话呢，100%的那就是标准的业余1段以上。我觉得可能业余1段都不止了，因为后面的像那个他那个就是攻防那部分，那个是很有水平的。就放到今天，大家也都是按照那个
去，那变化都已经研究透了。所以那我就建议大家像这套日本棋院的基础教程，跟着我一起把它那个学习完整。后面呢有什么内容呢？有这个官子、手筋和模样攻防。至于说它布局呢，我可能也会有时间的话，我也会把它那个跟大家分享。至于定式啦，那个就暂时放一放，反复看。看个3-5遍，我相信呢，你的棋力会大涨，一定会在以这个像野狐啊这样的上面打到个4段以上，我觉得是有可能啊，非常有可能。这个棋就是它点非点在这里，这个有点意想不到啊。那他走这个呢？我走这个，这样就不行了啊。这个白棋就断不开黑棋。那这里面如果下错了，就这个，这样它没有老鼠透油了啊！这个不行，你断的话，人家漏了一气呢，人得下这个，那这样的话就成了一个双活了，这就不行了。好吧，今天咱们的内容就是这些了，喜欢的朋友请继续关注本频道，并点赞留言。